空吗？一起去看个电影啊。我家猫最近肠胃不太好，明天要在家照顾它，如果情况好转再约你吧。我最近啊也养了只猫，是个妹妹，特别可爱，有机会可以让他们见个面，看你时间吧，有时间随时。是个妹妹。是个妹妹，特别可爱。上次跟你说的猫我送人了，我猫毛过敏，哎，我受不了。